位屏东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这两天天气都相当的不好，都是受到西南季风持续的影响。但是好消息，从今天开始到明天2天，西南季风就会逐渐减弱下来。但是还是要特别留意，可能会有局部的豪雨到大豪雨的发生。而到了礼拜4后，环境风场就逐渐转为偏南风，恢复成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。白天高温都可以来到33到35度左右，相当的闷热。但是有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，但是连日来的大雨，山区土势相当松软，还是尽量避免去山区游玩喽。那我们从卫星云图来看，可以看到这个海棠台风的水汽还是残留在我们台湾的上空，因此我们屏东的水汽还是相当的多，云量也非常的多，而且现在还是属于西南风的情况，降雨的情况还是存在的。而未来2天呢，整个西南季风会逐渐的减弱下来，逐渐转为偏南风的天气形态，而这个偏南风的水汽还是会持续为我们屏东带来一些降雨，但是降雨的天气形态已经转为比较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，就会逐渐转为午后雷阵雨。但是还是要特别留意这午后雷阵雨带来的瞬间较大雨势，可能会造成溪水暴涨，因此在午后话尽量避免去山区的溪边游玩喽。而未来5天天气可以看到，未来5天天气还是相当的类似，都是属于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白天高温都可以来到33度左右，但是午后的瞬间强大雨就要特别留意喽。那今天呢，要带大家来到这个大鹏湾的国家风景区。那大鹏湾是国家最大的内湾，而且海域内有动植物相当的丰富。原本这边是养科人家的大本营，因此我有日积月累之后，这个科壳在水中就形成了科岛，吸引了非常多的鸟类前来觅食。那未来也会规划成国际级的滨海休闲度假胜地。那大家不妨有空的时候就可以来这边走走看看喽。以上资讯提供给大家做参考，我们下次再见。